濒危动物灵麝现身广西，种群规模超2万头，为何比大熊猫还珍贵？据报道，我国广西自然保护区的工作人员在整理监测资料时，发现灵麝频频出现于广西的木论国家级自然保护区。近些年，这已经不是第一次发现灵麝出现于广西，但却首次采集到灵麝的影像资料，不少工作人员都喜出望外。为何灵麝的出现能引起如此大的波澜呢？它到底是何种动物？也许大家会对灵麝这个名字比较陌生，但是说起麝香，想必大家会有所耳闻。麝香便是雄性灵麝分泌出来的。灵麝是麝属中体型最小的一种，成年的灵麝仅有8000个左右，体长约为750毫米左右。其外形特征就是雄雌麝都不会长角，后肢比前肢长，尾巴很短。雄麝上犬齿发达，呈獠牙状，毛发粗硬，呈波浪状，围身棕色，在颈部的两侧各有一条延伸到腋下较宽的白色带纹。灵麝全身毛发主要为褐色，幼年个体带有斑点，成年会逐渐消失。灵麝胆小懦怯，性情孤僻，喜欢独居，主要栖息于高海拔的针阔混交林，但低海拔的环境也能生存。通常在朝霞和晚霞时，会见到它们从丛林中出来觅食。听起来平平无奇的灵麝有何特别之处？雄性灵麝的属膝部有一个麝香部，这一部位可以分泌出麝香，其产出的麝香香味醇浓，经久不散，从古至今被作为香料制香，现在仍是众多高级香水的原料以及香精的定香剂。不仅如此，它还能用作刺激中枢神经系统的兴奋剂，且用来配制多种苏醒和强心等急救药品，具有很高的经济价值和药用价值，因此素有软黄金之称。但灵麝的麝香产量极低，所以在上世纪80年代，不少猎人疯狂捕猎灵麝，导致其种群数量垂直下降。由于灵麝的需求量过高，野生的数量越来越少，因此不少农户开始进行灵麝的养殖。现在已经形成了大规模的养殖，特别是在宝鸡凤县，我国灵麝养殖规模大约在2万头左右，有一半都出自于凤县。目前这个数字仍在不断的增加中。既然有如此之大的种群数量，为何灵麝还是濒危一级保护动物呢？甚至将其称为比大熊猫还珍贵的物种呢？虽然其养殖数量很多，但是灵麝在野外分布的数量情况是极少的。再加上灵麝的自我保护能力上，虽然有獠牙，但其实只是起到了装饰作用，没有太大的攻击能力。它们能在凶险的大自然中存活，完全是靠它那胆小慎微的性格，有点风吹草动，它就慌忙的逃窜。所以我们国家为了不让捕猎者对野生灵麝大肆的捕杀，能够更好的保护这个物种，才将灵麝列为了国家1级保护动物的行列。毕竟，若是单靠灵麝的能力，它在野外生存都存在些许问题。面对被利益攻心的猎人时，它们更是毫无还手之力了。虽然我们国家很久之前就将其列为国家保护动物了，但是至今为止，野生灵麝的数量还是没有上升的趋势。所以这一次在广西的野外能看见野生灵麝，专家们都非常高兴。广西并不是野生灵麝的主要活动范围，它能够出现在这儿，极有可能说明灵麝现在的野生数量在走上升的趋势。你认为灵麝这种动物该如何保护呢？